老板，来，帮我抬一下。好，来，把这个空调抬到里面去接铜管。来，你抬这边。好。这有一点点重啊。好，来，好，来。哎呀，这怎么搞？这个断了。你看看，用太大力了。怎么这么不小心呢？你看，怎么这个都被你搞坏了？咋搞？现在咋搞？能咋搞？粘回去呗。粘回去，就直接粘回去啊？那咋办呢？叫你轻一点，有点重。这个有点难搞了，这个难搞。哎呀，这确实有点难搞了。一个字，绝。